眼前的大熊猫不知道跑到哪里去耍了一圈，熊脸都弄花了。这要是给奶爸奶妈看见了，既心疼又好笑的。这下子可真成了花脸熊了。估计是他前面玩耍的时候不小心把嘴巴边抹了一嘴的泥，这模样像极了小朋友们在外面玩的太嗨了，完全忘了自己灰头土脸的样子了。回家少不了父母的一顿胖揍，熊猫们不会被胖揍，饲养员会耐心的帮他们把小脸擦干净。他另外一侧的小脸蛋也不小心给弄脏了，看起来小脸花花的，因为来的时候没有拍到他是怎么搞的。从这个角度看过去，大熊猫看起来胖胖的，坐在草地上，肚子圆鼓鼓的，像是一个顶着啤酒肚的胖熊猫。估计是前面玩的太嗨了，耗费了许多的体力，导致现在坐在这不想动。大熊猫正安然静坐，它侧身对着我们，宛如一座毛茸茸的小山丘。它的耳朵不时轻轻转动，时而它缓缓抬起头，那圆滚滚的脑袋朝着前方望去，似乎在探寻着什么新奇的事物，时而又忽闪着它那黑溜溜的大眼睛，长长的睫毛如小扇子般一扇一扇，眼神中流露出一丝若有所思，仿若心里正藏着不为人知的心事。也许他在思念着远方的伙伴，也许是在回味着鲜嫩竹子的美味，又或许是在思索着这宁静时光中的小秘密。他就那样静静地坐着，每一个小动作都透露出萌萌的样子，让周围的一切都因他的存在而变得生动且充满温情，吸引着我们的目光紧紧相随，不忍移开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就结束了，下期节目更精彩。